天赋上帝，孩子，把下面这一段，公开课的时间，恭敬地仰望在你的手中。主啊，我们实在是需要你，越走人生的道路，越看见世界的这个不平安。主啊，我们也知道我们需要你啊。主啊，现在这个感觉你要来的日子越来越近了，帮助我们每一个人都更加爱你，主啊！借着学习你的真理，明白你的真理，主啊，让我们明白我们在你面前，我们应该怎么做啊！主啊，也求你帮助。现在那恶者他拦阻我们传播你的信息，他的手段越来越高明，我们传播的越来越艰难，我们有很多的这些问题。虽然我们的童工比以前更加殷勤的工作，主就求你怜悯。我们需要你的怜悯，也求你帮助这个群友们，大家都有个忍耐等候的心。主啊，不要一直不停的在群里问，因为我们的同工就那么几个人，大家都有自己平时有自己的工作，有自己的侍奉，都非常的忙碌哈。求你真的怜悯我们，也求你管教孩子自己的嘴巴，让我所思荣耀你的名。把人都带到你的面前，祷告奉耶稣的名，阿门。好，我们来今天看，创世纪第20章，一共有18节。今天我们看亚伯拉罕再次撒谎啊。我们先一起把这18节的经文读一下哈。那我来读，创世纪20章从1到18节，亚伯拉罕从那里向南地迁去，寄居在加底斯和舒尔中间的基纳尔。亚伯拉罕称他的妻萨拉为妹子。基拉尔王亚比米勒差人把萨拉娶了去，但夜间神来，在梦中对亚比米勒说：“你是个死人呐，因为你娶了那女人来，她原是别人的妻子。”亚比米勒却还没有亲近萨拉，他说：“主啊，您有意的国，你也要毁灭吗？那人岂不是自己对我说她是我的妹子吗？”就是女人也自己说他是我的哥哥，我做这事是心正守节的。神在梦中对他说：“我知道你做这事是心中正直，我也拦阻了你，免得你得罪我，所以我不容你沾着他。现在你把这人的妻子归还他，因为他是先知，他要为你祷告，使你成活。你若不归还他，你当知道，你和你所有的人都必要死。”亚比米勒清早起来，招了众臣仆来讲这些事儿。都说给他们听，他们都甚惧怕。亚比米勒招了亚伯拉罕来，对他说：“你怎么像我这样行呢？我在什么事上得罪你，得罪了你？你竟使我和我国里的人陷在大罪里。你向我行了不当行的事了。”亚比米勒又对亚伯拉罕说：“你见什么事儿？你见什么才做这事儿呢？”亚伯拉罕说：“我以为这地方的人总不惧怕神，必为我妻子的缘故杀我。况且她也实在是我的妹子。”他与我是同父异母，后来做了我的妻子。当神叫我离开父家，漂流在外的时候，我对他说：“我们无论走到什么地方，你可以对人说他是我的哥哥，这就是你待我的恩典了。”亚比米勒把牛羊仆婢赐给亚伯拉罕，又把他的妻子撒拉归还他。亚比米勒又说：“看了，我的地都在你面前，你可以随意居住。”又对撒拉说。我给你哥哥1000银子，作为你在和家人面前遮羞的，你就在众人面前没有不是了。亚伯拉罕祷告神，神就医好了亚比米勒和他的妻子，并他的众女仆，他们便能生育。因耶和华为亚伯拉罕的妻子撒拉的缘故，已经使亚比米勒家中的妇人不能生育。好，我会从三个方面来讲啊，今天，第一讲腓力四与巴勒斯坦。有什么关系啊？以及他们的何去何从啊？第二个我会讲做梦是怎么回事？为什么？因为做梦在圣经中这是第一次出现，所以我们一定要讲一下哈。第三，我会讲亚伯拉罕再次撒谎这件事，我们从中可以学到什么属灵的功课哈。好，我们先来看一下地图哈，这个地图是现在以色列的这个版图的。南边这一块，你看见，靠我的左手这边
那个蓝色的，那就是地中海哈，上面有标记哈。然后靠我的右手这边那一长溜，在那个地方，那就是沿海，也就是现在的死海。它的下面就是索多玛、哥摩拉和索尔那些被毁掉的，在19章刚刚被毁掉的城市哈。亚伯拉罕从那里，也就是说，他从18章的那个曼利橡树，也就是希伯伦的那个地方，是在地图中的那个红框里面。上以前我给你们看看地图的时候，已经给你们看过了哈。这个，希伯伦就是以色列是个长溜，南北的长溜。希伯伦是在山上，长溜的南北走向的那个山上哈。所以你看那个亚伯拉罕，他跟着他的家人往不光往南，然后还往西哈，靠近地中海的边上。走了，这是基拉尔。基拉尔在什么地方？基拉尔就是在腓力四境内啊，腓力四的土地上面。腓力四是在什么地方呢？腓力四在以色列的境内，靠近地中海一小块地方，而且是靠近地中海，而且靠近南边。它现在跟埃及接壤啊。至于这个亚伯拉罕为什么要？全家搬家搬到那个地方，因为他们是游牧民族啊，游牧民族一般就是跟着草地哈，哪儿有草，他们就往哪儿走，带着他们的牲口哈。因为记得在第19章，不是刚刚上帝发天火把索多玛等城市毁灭了吗？天火，用当时的人的眼光看是什么？就是火山爆发嘛，是不是？火山爆发肯定会对那个当地的生态环境有一些影响。我猜是不是因为火山爆发以后对他们的植被？绿草草原有一些影响，所以他们的牛羊的有缺乏，然后就往基拉尔方向走哈。基拉尔刚才我已经说了是腓力四，所以我们现在重温一下，我们以前讲的家谱哈，看看腓力四人跟迦南人有什么关系哈。我们以前讲过这个家谱中，你看这是我自己画的图表，然后是根据圣经。画的图表，腓力四人和这个迦南人，他们都是韩的后代，埃及人也是韩的后代哈。腓力四人是韩的儿子麦西的孙子就是加芬陀人，然后再就是腓力四人。加芬陀是在地中海的一些岛屿上，然后他们在这个时候，也就是在亚伯拉罕的时候，他们已经从岛屿上搬家。搬到这个以色列这个境内啊，以色列的西南角远海的地方，他们跟迦南虽然都是韩的后代，但是他们不是同样一个不是从一条线出来的哈。迦南是直接是韩的孩子哈，这韩的儿子。然后圣经是诅咒迦南啊，并没有诅咒腓力四人。OK，圣经诅咒迦南啊。并没有诅咒腓力四人啊。好，腓力四人呢，用我们中文哈，我们觉得腓力四跟巴勒斯坦用中文来看是两个完全不搭杠的名字哈。其实这两个词儿在原文是一个词儿。OK，就是为什么我要讲一下这个？因为过去这一年多，以色列跟巴勒斯坦一直在打仗哈，然后是巴勒斯坦和在加萨地带的这些哈马斯是他们。主动的去屠杀以色列的无辜的百姓啊，所以以色列才回击他们。我们一定要讲一下这个背景知识，让大家了解一下巴勒斯坦是什么意思哈。巴勒斯坦就是腓力四的意思哈。在2000多年前那边，他们受希腊文化的影响很多哈。英文翻腓力四的话，翻成 Philistine，其实它的这个音翻译成我们中文的话。翻得更加恰当一点，应该是菲利斯坦。你如果你像这样读，你就会发现菲利斯坦跟巴勒斯坦是很接近的啊。我们的圣经最早翻译，圣经中的这些不管是人名还是地名哈，因为它是最早是按照广东话翻的哈，这就是为什么它的很多读音，现在用中文字写，我们看着觉得有点奇怪，觉得跟它的原文的。读音差别有一点远哈，是因为我们现在是用普通话来读，所以我们觉得差得很远。因为圣经刚开始翻的时候，名字是按照广东话来翻译。圣经的这个菲利斯汀，这个 TH 和那个
p 和那个 p，在那个希腊文以及在当地原来的文字中，它们读音基本上是一样的啊。这就是为什么，Philistine 和那个巴勒斯坦，他们是同一个词儿，只不过因为不同的音译哈，让我们中国人感觉变成了两个词儿哈，是同一个词儿。再说一遍，菲利斯跟那个巴勒斯坦是同一个词儿。好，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旧约对菲利斯或者是巴勒斯坦，那个地方的人的语言哈，我们看圣经旧约，耶利米哈，耶利米差不多是公元前600年哈，耶利米，47章第1节，法老攻击加萨之先啊，加萨就是现在的加沙地带，就是这个加萨，OK，法老攻击加萨之先，有耶和华论非利士人的话临到先知耶利米。4节，因为日子将到，要毁灭一切非利士人，剪除帮助推罗西顿所剩下的人。原来耶和华必毁灭非利士人，就是加芬陀海岛余剩的人。啊，这个我们刚才讲过，加芬陀海岛，加芬陀就是非利士的爸爸。啊，以西结25章15到16节，主耶和华如此说：因非利士人向犹大人报仇，就是以恨恶的心报仇雪恨，永远仇恨，要毁灭他们。所以，主耶和华如此说：“我必伸手攻击非利士人，剪除基利提人，灭绝远海剩下的居民。”阿莫斯1章8节，非利士人所余剩的都必灭亡。这是主耶和华说的。西班牙2章5节，住远海之地的基利提人，基利提人就是非利士人啊！有祸了，迦南非利士人之地啊！耶和华的话与你反对，说我必毁灭你，以致无人居住哈。我们刚才讲亚伯拉罕见非利士王这个亚比米勒的时候，这差不多是公元前2000年，也就是距今4000年哈。现在我们看读的这些预言，差不多是公元前500、600年，也就是说是亚伯拉罕之后1500年的时间写的预言。这个时候预言上帝要毁灭非利士人。好，我们来看一下旧约对非利士人预言的应验哈，在公元前6世纪，巴比伦王尼布甲尼撒入侵，非利士人遭殃。随后的一两百年，非利士人群完全消失。所以现在非利士是没有人的哈，有可能有极少数的人，但是他们已经被混杂了。非利士作为一个人群、一个种群，它已经完全消失了，从地球上哈。所以呢，现在巴勒斯坦地的居民，待会儿我会讲巴勒斯坦是后来这个名字是怎么来的哈。现在巴勒斯坦地的居民绝大多数是阿拉伯半岛穆斯林的后裔啊，少数是因为在这个地方，记得吗？以色列只不是亡国了2000多年嘛，在亡国的2000多年期间，很多穆斯林他们占领了这个地方啊，所以这就为什么现在巴勒斯坦地的居民绝大多数是阿拉伯半岛，就是沙特阿拉伯那边啊。穆斯林的后裔，少数是阿拉伯基督徒，也有土耳其人、北非人、库尔德人。库尔德就是 Turks 哈、啊，Kurds 就是 Kurds 啊，Kurds 就是现在伊朗北边山区的人啊，埃及人和土库曼人的后裔。历史上也有不少是，也有不少是犹太人和撒玛利亚人。刚才那个字写错了，也有不少不是哈、啊，现在为什么我们现在世界上我们在称以色列这一块地方称巴勒斯坦呢？是因为在公元后135年，罗马人镇压了犹大省的第二次叛乱以后，罗马人非常恨恶犹太人，他们认为犹太人有自己的宗教，不服管教啊，所以呢，他们就故意的把这块地改成巴勒斯坦叙利亚，或者叫菲利斯汀、菲利斯、叙利亚啊，刚才我已经说了，巴勒斯坦和菲利斯原文是一个词儿啊。巴勒斯坦和叙利亚，其目的是为了消除犹太人与该地的关系，是怨恨和惩罚啊。这个巴勒斯坦，我们刚才讲了，就是指菲利斯人，但是菲利斯人那个时候已经从地球上消失了啊。
他们用他，但是他们还是用腓力四这个名称来称那个地方的人，是为了抹杀以色列在那个地方曾经存在生活了1000多年的痕迹啊，曾经生活了2000年啊的痕迹哈。巴勒斯坦这个词儿使用了上千年，却没有一个准确的地理的位置哈，它就是指中东那一块的地方啊。自罗马时代以来，这个名字就缺乏政治意义，因为没有一个国家拥有这个名字哈。好，我们来看，如果你对中东那一带历史比较了解的话，你会发现，土耳其那一带很大一片曾经被奥斯曼帝国统治了400年。统治400年这期间，虽然罗马人把他们那一带都叫做巴勒斯坦，但是其实那该地区的那些人，他并不称它为巴勒斯坦，他是称它为南叙利亚。哎，在世界第一次大战的时候，也就是1914年到1918年期间，奥斯曼帝国他跟他当地哈，在他那儿的那些欧洲人联盟哈，结果他选择了跟德国和奥匈帝国结盟，然后他们在一战中他们打败了以后呢，原来由奥斯曼帝国的他所统治的近东地区就被划分成新的政治的单元。你看旁边的这个地图哈，你可以看见。然后呢，新的政治单元呢，就给这个英国和法国，让他们托他们管理，就是他们有权管理这些地方。这些地方当时并没有主权国，记住哈，当时并没有主权国。为什么呢？因为奥斯曼帝国已经瓦解了啊，没有主权国了，就是叙利亚这一块呢，就属法国来管理。然后呢？现在的那个伊拉克的就属英国管理，还有那个巴勒斯坦，你看见没有？这个巴勒斯坦就这一大块啊，就属于这个英国来管理哈。英国管理呢，你看这个巴勒斯坦中间那个蓝色的那个就是死海，蓝色上面那条蓝色的线儿，那就是约旦河。所以以前很松散的把约旦河西就叫西岸，约旦河东就叫东岸哈。但是呢，都是因为它那个地方当时是没有主权国哈，所以呢，土地的管理都是很松散，没有很明确的这个边界线。这是当时一战以后哈，一直到什么时候？一直到1947年，联合国对巴勒斯坦，它的分治计划开始表决啊，表决就是要把谁分给谁呀，等等哈。所以这个时候，这个犹太虽然没有国家，但是犹太人，他是有他们的，一直有他们的这个宗教和政治领袖哈。所以呢，他们就接受了这个联合国对他的表决的这个部分的计划，但是阿拉伯领导人就拒绝接受。结果在这个地方，就是47年到49年的时候，当时以色列还没有国家哈，阿拉伯这些地方也没有国家，但是阿拉伯的穆斯林就跟以色列人打仗，以色列打赢了哈，在1948年的时候，然后以色列就建立了国家，建立的国家在1967年的六日战争中，以色列呢占领了加沙地带啊和约旦河西岸，后来呢？以色列为了和平，把这些地还是还给这些穆斯林国家了哈。然后二战以后呢，阿拉伯的民族主义兴起哈，他们就呼吁要建立一个，在中东一带建立一个巨大的泛阿拉伯主义的世俗国家。但是呢，在二战以后，随着叙利亚、黎巴嫩和约旦宣布独立，就是他们变成了有主权的国家哈，然后这个泛阿拉伯国家的这个希望就破灭了。但是呢，在巴勒斯坦地区，这个阿拉伯人啊和这个犹太人的冲突日益恶化哈。在1988年11月哈，阿拉法特这个是我们中国人、中国政府的朋友哈，中国政府的朋友，他是个恐怖分子啊，他就在1988年11月，也就是这个很晚了，这个也就是30多年前哈。所以呢，他们就宣布成立巴勒斯坦国家。你看这个巴勒斯坦国家，它是蛮有趣的哈。你看它是在约旦河的西岸有一块红红的啊，再加上这个加沙地带，这两块土地是没有连在一起的啊，是分开的。
分开的哈，以色列就夹在中间啊。但是在因为它这是分开的，而且穆斯林他们自己那种内部一直有矛盾，总是打来打去，所以在2007年，也就是才十几年之前，巴勒斯坦他们的内部分裂，然后呢，加沙地带就被哈马斯控制了。哈马斯是一个穆斯林的极端的政治和宗教组织。政治和宗教组织呢？然后如果你想更多的了解这些信息的话，其实我在关于更多的了解穆斯林和可兰经，其实我在创世纪第45课已经讲得非常详细了哈。如果你实在想了解，很简单，你读一下可兰经哈。我经常会建议，如果你实在想了解巴勒斯坦穆斯林或者哈马斯跟这个以色列的这个战争到底是怎么回事，不要看新闻，这些读讲新闻的，包括在国家级的这些人根本就不懂为什么，因为他们不去读圣经，也不读可兰经，所以他们根本不懂他们在那个地方主观臆测，把他们自己的利益加进去，胡说八道啊！你读了可兰经以后，你就会发现是一清二楚的。对于一个穆斯林的极端的基要派的穆斯林的组织来讲，他的人生目的一清二楚，就是要消灭他的人生的目的，就是要消灭犹太人，消灭基督徒，然后消灭异教徒。然后把你变成穆斯林，以武力征服世界。他们上天堂是没有把握的，只有一种情况是有把握，就是在他们在消灭犹太人、基督徒和异教徒的情况下，他们在圣战的时候死了，他们就可以直接上天堂。这就是为什么他们的妈妈会很高兴的把他们的孩子献出去，绑着炸弹做人肉炸弹啊！这是我们一般不信这种宗教的人是无法理解的，这就是为什么我说你不要去看这些，国家级的电视台跟你讲这些东西，他们根本就不懂啊。创世纪16章12节，圣经在4000年前就已经预言了，伊什玛利以及他的后代，因为我这些所有的穆斯林都承认他们是伊什玛利的后代哈、啊。他为人必像野驴，他的手要攻打人，人的手也要攻打他。所以现在的问题就是这个问题啊，我们只能为他们祷告，努力的向穆斯林传福音，跟着这些政治上的人谈这些东西没有用的，因为他们根本不懂他们在说什么。好，好，我们现在再看这个创世纪，刚才我们讲看了一节、二节啊，现在我们再看第三节到第七节。创世纪20章3到7节，但夜间神来在梦中对亚伯米勒说：“你是个死人呐，因为你娶了那女人来，她原是别人的妻子。”亚伯米勒却还没有亲近撒拉。他说：“主啊，您有意的国，你也要毁灭吗？那人岂不是自己对我说她是我的妹子吗？就是女人也自己说她是我的哥哥。我做这事是心正守节的。”神在梦中对他说：“我知道你做这事是心正守。”心中正直，我也拦阻了，免得你得罪我，所以我不容你沾着他。所以你现在你要把这人的妻子归还他，因为他是先知，他要为你祷告，使你存活。你如果不归还他，你当知道，你和你所有的人都必死亡。这么大一段经文是发生在梦中，发生在梦中呢？为什么要讲梦哈？因为我们辅导群。我们最近这几年哈，我们辅导群时不时都有人对梦特别感兴趣哈，问跟梦相关的问题，我们怎么回答都不行，都不能，没有办法让他们都制止哈，总有人问，总有人问，所以今天我就好好的把圣经上关于梦的事儿讲一下，希望大家以后如果你再有问题，就直接来听这个公开课就行了哈。所以我要看一下圣经上。我把圣经上描述的所有跟梦有关的经文全部找出来了，全部找出来了。这一次啊，然后读完了以后，你自己回答一个问题：上帝现在还借着梦给人启示吗？OK，创世纪20章3节就是上帝在梦中对亚伯拉罕说，这个梦是圣经在这个地方是第一次出现啊。梦呢，在这个地方呢，第一次出现的这个梦呢。它的原文的这个词号啊，词号呢，Strong 词典的词号是 H2472，
我就用这个词号查圣经，我在圣经中发现这同样这个词儿出现了在旧约哈，因为它是希伯来文哈，旧约出现了64次，创世纪出现了33次，我把每一次都找出来跟你分析一下，OK？好，我们先看一下创世纪中的几个，我就只是举例哈，因为创世纪就占了一大半儿哈，所以我只给你举几个，它有33个。好，创世纪28章12节，这是雅各哈，雅各在梦中，梦见一个梯子立在地上，梯子的头顶着有神的使者在梯子上去下来。这一节你把它跟约翰福音1章第30几节，一章应该是第30几节啊，你自己看一下。耶稣跟拿单叶谈道的时候，你会发现这两个图画是并在一起的，也就是说，耶稣就是那个人跟上帝之间的那一个唯一的梯子。哎，他其实是这个是在讲全人类的救恩的哈。好，我就读到这儿哈，因为太多了，我后面很多问题哈，所以我给你总结一下，《创世纪》中讲了33次梦哈，整本旧约才64次，《创世纪》讲了33次哈，《创世纪》中记载的梦基本上都是跟雅各和约瑟都不是他做梦哈，约瑟很多时候是法老在做梦，但是他解梦哈，所以还是跟雅各和约瑟有关的。他们这些梦，如果你把他每一个梦都找出来分析，是一清二楚的。他的这些梦都是关系到将来要出现耶稣基督的以色列这个家族和民族的存亡，是关系到全人类的救恩的。你仔细读，你会发现他的每一个梦都是关系到以色列这个民族的存亡，而这个民族以后要出现耶稣基督的，所以这个民族存亡是关系到我们全人类的救恩的。OK，创世纪的梦中没有一个梦是关于某一个人个人的私事。OK，没有一个梦是关于某一个人的私事。OK，为什么上帝要给梦？因为在创世纪的时候，那个时候的人根本就没有圣经。OK，没有圣经，不光没有圣经，而且上帝对人类救恩的启示，他们知道的非常有限。OK，所以呢，上帝就选择用梦告诉他。OK，好，我们现在再看剩下的其他的29次梦，在旧约中都是讲啥？OK，我们看民数记出现了一次，哈，民数记这样说，民数记12章6到8节，耶和华说：“你们且听我的话，你们中间若有先知，我耶和华必在异象中向他显现，在梦中与他说话，我的仆人。”摩西不是这样，他是在我全家境中的，我要与他面对面说话，乃是明说，不用谜语，并且他必见我的形象。你们毁谤我的仆人摩西，为何不惧怕呢？从这一段经文，你看非常清楚，上帝不需要用梦跟摩西讲话。为什么呢？因为摩西在上帝面前，在上帝的全家境中，摩西在上帝面前鞠躬尽瘁，非常顺服。像这种顺服的人，上帝直接跟他说话，根本就不需要用梦。就像上帝跟亚伯拉罕说话，从来不用梦以外，亚伯拉罕是信心伟人，摩西也是信心伟人。在希伯来书11章信心光荣榜的时候，他们不光登上光荣榜，他们上面都有几条专门讲啊，他们是信心伟人中的伟人。上帝跟他们说话不用梦，都是直截了当的说，都是面对面的明说。现在上帝是不是跟基督徒明说？当然了，现在上帝对我们明说，比对亚伯拉罕更加明说，比对摩西更加明说。为什么？因为我们有上帝的圣经，全备的圣经，上帝对人类的救恩的全部的启示都写在里面，写得清清楚楚、明明白白，不能再增加，也不能再减少。OK，所以我们现在对这个上帝的救恩的了解，应该比旧约的时候的先知都要多得多。他们都羡慕我们来着，因为他们没有圣经。OK，好，我们看《生命记
讲了三次梦。我们看《申命记》是怎么讲梦的哈。他说，你们中间从《申命记》13章1到5节，你们中间若有先知或是做梦的起来，向你们显个神迹奇事，对你说，我们去随从你素来不认识的别神侍奉他吧。他所显的神迹奇事虽有应验，你也不可听那先知或那做梦之人的话，因为这是耶和华你的神试验你们。要知道你们是尽心尽性爱耶和华你们的神，不是？你们要顺从耶和华你们的神，敬畏他，遵守他的诫命，听从他的话，侍奉他，专靠他。那先知和那做梦的，既用言语探猎那领你们出埃及地、救赎你们脱离为奴之家的耶和华你们的神，要勾引你们离开耶和华你神所吩咐你行的道，你便要将他治死。这样就把那恶从你们中间除掉。读了这一段，你还对梦有好的印象吗？你看见没有？那些假先知，那些背逆上帝的人，那些甚至假神魔鬼也可以给你让你做梦，不光让你做梦，还可以让你做可以兑现、可以灵验的梦。看见没有？所以不要把你的梦当一回事儿。OK，即使那个梦还会兑现，我小的时候，我妈妈跟我讲过她的梦，真的就兑现了。但是对我妈妈的救恩没有任何帮助。OK，所以那个梦应该是从魔鬼来的。OK，所以即使是灵验的梦，也必须在上帝的话语的审核之下，看看是不是符合上帝的话语，是不是降服在上帝话语的真理之下。既然有上帝的话语的真理，那还要梦干嘛呢？是不是？那就不要把梦当回事了吗？是不是？上帝的话语都在圣经里面。好，我们再看士师记3章啊，那士师记出现了梦，出现了三次。好，我们来看一下啊，是在士师记7章13到15节。好，基甸到了，就听见一个人讲梦，告诉同伴说：“我做了一梦，梦见一个大麦饼滚入米店营中，到了帐幕，将帐幕撞倒。”帐幕就翻转，群服了。那同伴说：“这不是别的，乃是以色列人是约阿施的儿子基甸的刀。神已将米甸和全军都交在他手中。”基甸听见这梦和梦的讲解，就敬拜神，回到以色列营中说：“起来，耶和华已将米甸的军队交在你们手中了。看见没有？这个梦是为了以色列这个民族的存亡。以色列在士师阶段很倒霉，因为他们离弃上帝啊，他们那个时候。”圣经上说，那个时候他们不以上帝为他们的王，他们个人任行，所以这就是为什么上帝跟他们说话，他们都听不见。用梦来救这个民族，是为了这个民族的存亡，根本就不是为了基甸的私事儿，不是为了基甸的私事儿。OK，而且基甸得到这个梦以后，他是要付出代价，他必须身先士卒。攻入敌营300个人去打人家若干万人，他是这个梦，上帝是要给他勇气，让他来拯救以色列这个民族哈。好，我们再看撒母耳记上，他用这个梦出现了2次哈，他这样说啊，撒母耳上28章6节和15节，扫罗求问耶和华，耶和华却不记着梦或巫灵或先知回答他。撒母耳对扫罗说：“你为什么搅扰我，召我上来呢？”扫罗回答说：“我甚窘急，因为非利士人攻击我，神也离开我，不再记先知或梦回答我，因此请你上来，好指示我当怎样行。”看见没有？在没有圣经之前，没有圣经之前，上帝是怎么跟他的子民讲话呢？上帝是通过梦、巫灵和先知告诉他的听话的子民，不是告诉一般的人。告诉他听话的子民，像扫罗，即使是王，还是是上帝立的王，上帝都不再跟他说话，因为他不听话。OK，但是我们现在我们有圣经，如果你不好好的听上帝在圣经中讲的话，他为什么要给你做梦呢？是不是？所以好好的读圣经吧。好，我们再看王上梦出现了2次啊，王上3章5节。还有3章15节，在基甸夜间梦中，耶和华向所罗门显现，对他说：“你愿我赐你什么？你可以求。”所罗门醒了，不料是个梦，他就回到耶路撒冷，站在耶和华的约柜前，献燔祭和平安祭，又为他众臣仆摆设筵席。哈，这个跟上面的话一样，是在没有圣经之前，上帝借着梦、巫灵、先知告诉他顺命的子民。
我们分享到这儿，我不知道你注意到没有。上帝在圣经中反复表扬特别喜欢的几个人，像亚伯拉罕、像摩西、像大卫，都不做梦的。他们都是上帝直接跟他们说话，OK，都不做梦的。像扫罗，他是不是他很不顺？那所罗门也是不顺服，扫罗也是不顺服的哈。像所罗门，一辈子大概就是年轻的时候清醒一会儿，然后年老快死的时候清醒一会儿，中间几十年就是个糊涂人呐，就被他的这些各个国家的妻妾勾引去敬拜偶像哈，敬拜偶像和假神。好，我们再来看一下约伯记。约伯记梦出现了三次哈。约伯记7章14节，约伯说：“你上帝就用梦惊骇，用异象恐吓我。”然后20章8节，拿马人所发说：“他恶人必像，必飞去如梦，不再寻找啊，不再寻见。”然后呢，33章15节，布西人啊。巴拉加的儿子以利户说：“人躺在床上沉睡的时候，神就用梦和异见的异象来开通他的耳朵，将当受的教训印在他心上。”记住哈，《约伯记》是圣经上最早最早的一本书。那个时候根本没有圣经，而且他们并不是以色列人，也不是亚伯拉罕的后裔。所以呢，他们在没有圣经之前，上帝是通过梦、乌灵、先知告诉他顺命的子民，但是我们一般会把重物放在上帝告诉他顺民子民的这种手段和途径。其实手段和途径远远没有上帝说的话的内容重要。OK，再说一遍，现在我们有圣经，上帝通过圣经直接对他的子民说话。好，我们再看一下这个诗篇中梦。这个词儿出现了一次，传道书出现了2次。好，我读一下哈，诗篇73篇第19节，亚萨的诗，他们转眼之间成了何等的荒凉，他们被惊恐灭尽了。人睡醒了怎么看梦？主啊，你醒了也必怎样轻看他们的影像？看见没有？这个地方梦是其实是一个负面的修饰词，就说明了人，坏人哈，不听上帝话的人，转眼就过去了，就像做了一场梦一样。它其实是诗歌的一种描述手法哈。然后呢，传道书5章3节，事物多就令人做梦，言语多就显出愚昧啊。这个地方说也是，就是梦不要太把它当回事儿，你事儿多了，你想的多了，你就会做梦，就这个意思啊。传道书5章7节，多梦和多言，其中多有虚幻，虚幻什么？就是没有什么真实的东西，不要太把它当回事儿，就这个意思哈。多梦和多言，其中多有虚幻。你只要敬畏神，只有敬畏神，这个事儿是实实在在的，是你可以行的，是你可以掌握得住的，就是这个意思哈。好，我们再看这个，以赛亚书，出现了一次哈，出现了一次呢。同样，他说必如梦境啊，他其实跟诗篇是一样的，他是用来形容这些不听神的话的人，他们的生命吧。很虚幻，转眼即逝的这种描述哈，不是说真的做了个什么梦哈。好，然后呢，我们再看，耶利米六，里面梦这个字儿出了6次哈，基本上都是负面的，都是批判的方式哈。耶利米23章27节，他们个人将所做的梦对邻舍述说，就是个人，就是以色列那些不听上帝话的人，他们喜欢说梦。啊，记住啊！我读了这个地方，你有没有发现？除了圣经中除了描述这个以色列这个民族他的命运以及跟救恩相关的内容外，多半旧约讲梦都是负面的，都是讲负面的哈，没有都不是正面的讲梦哈。耶利米23章27节，他们个人讲所做的梦，对邻舍叙说，想使我的百姓忘记我的名，正如他们列祖因巴利忘记我的名一样。得梦的先知可以述说那梦，得我话的人可以诚实讲说我的话。糠秕怎能与麦子比较呢？这是耶和华说的。所以看见没有，上帝对比上帝的话跟梦，就好像什么，就好像是麦子和糠秕。糠秕是什么？就是那个麦子面上的麸皮。它没有任何内容，它就是虚空的东西，风一吹就没了。OK，
但是上帝的话就像麦子呀，它是实实在在，它可以吃，吃了让人饱足。OK，好，所以呢，耶利米剩下的几个我都不讲了，其实他都是讲这个梦的虚幻，梦可能是假先知来的，是人的这种悖逆的心去追求的东西，你不要把它当回事儿。耶利米书7次的梦基本上都是这个意思。OK，好啊，但耶利呢？梦出现了5次，母次呢，我就不读了哈，在1章、2章，它都是在讲这些梦，都是在上帝向人启示整个人类历史的走向，整个人类历史的走向，包括末日啊，不是为了但以理的失事儿，也不是为了尼布甲利撒王的失事儿。OK，而且为什么让但以理知道这个盟？是因为但以理是一个非常敬畏上帝，敬畏到以至于把自己的为了敬拜上帝哈，为了遵循上帝的旨意，以至于把自己的性命置之度外的人。OK，所以你看见，所以读我跟你讲的好，好，最后的旧约最后2次梦哈，一个是约珥哈，再一个是撒迦利亚哈，约珥2章28节。以后我要将我的灵浇灌凡有血气的，你们的儿女要说预言，你们的老年人要做异梦，少年人要做异象。好，这个地方预言、异梦、异象放在一起，也就是这三个是同类的。但是这是在讲什么？这个在《使徒行传》第2章，你自己去读，就说得很清楚，就是约珥记是在预言耶稣基督复活以后，五旬节来到的时候，当时的光景，这个已经在《使徒行传》第2章中应验了，已经应验了。OK，已经应验了，而且他是为那个特殊的那个情况，就是五旬节那个特殊的情况专门预备的哈。然后我们再讲这个撒迦利亚，10章2节，因为家神所言的是虚空，普世所见的是虚假。做梦者说的是假梦，看见没有？也都是非常负面的，都是上帝恨恶的人虚谎的东西哈，人自己要找的这个东西哈。他们白白的去安慰人，所以众人如羊流离，因不忍就受苦哈。所以呢，你看见没有？我刚才跟你们分享了所有旧约中讲的梦哈，现在大家应该有个清晰的图画了哈。除了那个关于人类的总体的历史。救恩的历史，以色列的命运外，其他的梦很多都是在，要么就是比喻虚空啊，转眼即逝啊，要么就是讲这个假先知的梦啊，就像汤皮一样啊，所以不要把它当回事儿。OK，好，现在我们再看新约讲梦讲了几次哈，新约的梦呢，我也把它查出来，新约的梦它是希腊文，那它这个字号。在 Strong 词典中是3677，我按照这个查，新约中出现了6次哈。在马太福音，我就不一一讲了，因为我的时间来不及了。在马太福音第1章20节，马太福音2章12节、13节，还有马太福音2章19节啊，还有这个马太福音2章22节，它都是这5次都是在讲耶稣出生。因为耶稣出生是一个，因为他是童女玛利亚出生，而且他是上帝的道成肉身，所以呢，上帝一定要用这些梦来预备周围要接待他的人。OK，所以呢，是直接跟耶稣基督有关，不是讲某个人的私事儿。OK，直接跟耶稣基督他的身份有关，不是讲某个人的私事儿哈。只有在那个还有最后一次第6次，在马太福音27章18节，就是比拉多巡抚哈，原知道他们是因为妒忌才把他就是耶稣解了来。正坐堂的时候，他的夫人打发人来说，这一人的事儿你一点不可管，因为我今天在梦中为他受了很多苦。看见没有？这也是直接关于耶稣基督以及他的身份，证明他的身份的哈，不是讲某一个人的私事儿。OK。所以，我现在把圣经中所有的梦的经文都跟你分析过了，所以现在应该很清楚了哈。现在上帝不用梦来跟我们来讲我们的私事儿哈。现在的人群当中哈，据我所知，我读过很多东西，然后也访谈过很多人。据我所知，目前在
在哪个人群中还有异梦？关于耶稣基督救赎的异梦，是在那种非常严峻、封闭的穆斯林人群中，时不时还会有人做梦，梦中告诉他说耶稣是真神，你要去信耶稣，你要去读圣经。只有在这个人群当中，就是这种人群为什么？因为这种人群，第一，他们没有圣经，没有教会，而且他们信耶稣，他们很可能他们的家人就把他们杀死了。OK，可能梦是他们唯一能够得知耶稣基督，那把他们指向耶稣基督的途径哈，就是这种情况下，目前是有的哈。所以呢，我总结一下，我讲这么多的目的是要什么？是要再次劝大家好好的学习圣经。你追求梦的目的是什么？你不就是想上帝跟你说几句话吗？如果你想了解上帝跟你说什么话，非常清楚，都写在圣经中，而且是写得一清二楚、清清白白，是上帝面对面的跟你直截了当的说话，都是明说，不用比喻哈，不用密语，不用密语啊，不是说不用比喻，不用，都是在圣经中，所以好好的读圣经，不要再关注梦，也请你不要再在我们辅导群讲说跟梦相关的信息啊。请你不要再在我们辅导群说梦了，OK？如果谁再看见谁在我们辅导群说梦，请你帮个忙，就把这个公开课的链接发给他，让他回去好好的听啊，再读一下《传道书》5章3节和7节：事物多就令人做梦，言语多就显出愚昧，多梦和多言，其中多有虚幻。你只要敬畏神。好，我们现在讲第三部分哈。哼。亚伯拉罕再次撒谎，我们从这件事上学到什么功课哈？好，亚伯拉罕上一次撒谎是在创世纪第38课，在创世纪第12章10到20节哈。如果你想温习的话，请你去看我讲的创世纪第38课。然后呢，我呢就把这2次的撒谎，把它全列在这儿做对比哈，你自己去读，因为我的时间实在不够哈。在创世纪，对比12章10到20节，还有创世纪20章整个20章，我呢把它们对比了以后呢。我就列了一个表，这2次撒谎，OK，这2次撒谎呢，他们的原因都是一样的，都是亚伯拉罕怕人家因为他的妻子长得太漂亮，把他给杀死了。第一次的时候，撒拉65岁，我们都觉得很老，现在撒拉已经89岁，他哪一年？来年，也就是下一年，上帝应许他，他要生个儿子。OK，所以呢，我很惊叹呢，我都不知道撒拉到底长个啥样，怎么那么漂亮？不过那个时代，可能在外面干活的人，因为晒太阳干什么，可能那个皮肤打皱哈，撒拉可能也不需要在外面晒太阳，天天待在帐篷里面，肌肤可能看着非常年轻哈，再加上他本来长得漂亮哈，所以呢，2次都是害怕啊，亚伯拉罕害怕自己，他们杀自己哈。创世纪12章12节，亚伯拉罕怕他们就要杀我。创世纪20章11节，亚伯拉罕说：“我以为这地方的人总不惧怕神，必为我妻子的缘故杀我哈。”所以2次都是因为亚伯拉罕怕自己，因为他妻子太漂亮而招来杀身之祸。OK，然后他的害怕导致什么呢？然后呢，第一次法老把他弄走了，第二次亚比米勒，亚比米勒，如果你读圣经注意一下，会发现亚比米勒都是腓力四王的名称，亚比米勒对应就叫法老。法老是什么？法老不是说是埃及王的名字，他是埃及王的称号啊，称号就像什么？就像这个俄国。以前俄国的皇帝哈就叫沙皇，以前我们中国的皇帝就叫皇上啊，皇上啊就是这个意思啊。所以亚比米勒呢，
你看那个第一次撒谎，创世纪12章15节，法老的臣宰看见了他，就在法老面前夸奖他，那妇人就被带进法老的宫里，法老因这妇人就厚待亚伯兰，亚伯兰得了许多牛羊、骆驼、公驴、母驴和仆婢。啊，然后第二次撒谎呢，是创世纪20章2节到第4节，亚伯拉罕称他的妻撒拉为妹子，基拉尔王亚比米勒差人把撒拉娶了去，但夜间神来在梦中对亚比米勒说：“你是个死人呐，因为你娶了那女人来，她原是别人的妻子。”亚比米勒却还没有亲近撒拉，他说：“主啊，连有益的国你也要毁灭吗？”所以你从第二次来讲，第二次。亚比米勒跟上帝的对话，他说，自己是守节心清，就是心也是很正直的，手也是很干净。上帝也承认他的心是正直的。上帝说，上帝拦阻他，不让他犯罪。所以对比第二次呢，我一直是觉得第一次啊，虽然圣经没有说，但是我一直是觉得，法老真的是把撒拉娶去做了他的妻子其中的一个妻子哈，因为圣经在第一次没有说法老没有亲近他，第二次却说得非常清楚啊，说得非常的清楚。OK，然后呢，第二次你，而且第二次你可以看见亚比米勒从他的描述哈，然后我们继续看哈，继续看到这个，上帝怎么出手啊？然后上帝出手了，在第一次的时候是上帝，亚伯兰。就是他的妻子一被拿去了以后，他就得了很多的财产，他就得了很多的财产。第二次呢，这个撒拉被拿走了以后，亚伯拉罕还没有得到财产，是后来被他送被解这个就是说被指责以后，他才送给他礼物哈。然后呢，上帝是怎么拦阻的呢？在第一次的时候，是上帝已经降了大灾给法老和他们的全家。第二次呢，上帝还没有击打，还没有降灾给亚比米勒，上帝只是在梦中跟他说：“我知道你做的这个事儿，你的心中是正直的哈，所以我也拦阻了你，免得你得罪我，所以我不容你沾着他。”好，然后呢，我们再看看那个亚伯拉罕被人指责哈。别人指责的话，你看这个第二次哈，就是创世纪20章8到10节，亚比米勒清晨起来，招了众臣仆来，将这些事都说给他们听，他们都甚惧怕。亚比米勒招了亚伯拉罕来，对他说：“你怎么像我这样行呢？我在什么事上得罪了你？你竟使我和我国里的人陷在大罪里，你向我行了不当行的事儿。”亚比米勒又对亚伯拉罕说：“你见我什么才做这事呢？”所以从亚比米勒以及他的臣仆的表现，你会发现，腓力四这个基拉尔这个国家在当时还是很不错的一个国家。你看见没有？这些上至君王，下至他的下属们，其实都还是蛮敬畏啊，敬畏上帝。我不知道他们是不是有救恩，是不是真正的相信上帝，但是至少他们这种有敬畏之心哈，他们而且他们刚刚在上一章。他们也知道了这个索多玛、厄摩拉，因为他的罪恶被灭了啊，所以呢，从这个地方你可以看见，就是亚比米勒在整个这件事上，圣经上上连上帝都承认亚比米勒在这件事上他没有做错，他没有做错，他因为亚伯拉罕和撒拉都说他们俩是兄妹关系。OK，然后亚比米勒才去，而且亚比米勒后来知道这件事，做了梦，上帝告诉他以后，他把他的臣仆还招来，跟臣仆们都说了一遍，而且臣仆们都很惧怕，也就是说他们真的还是有敬畏之心啊，是不是？有敬畏之心。当然，虽然上帝也恐吓他说上帝也警告他说，如果你不把撒拉还给亚伯拉罕，那我就会把你们都给弄死哈。你从亚比米勒跟亚伯拉罕，他指责亚伯拉罕说的话，你也可以看见。他说：“你竟使我和我国的人陷在这个大罪里面。”所以你看见没？他也认为这个抢别人的老婆是得罪上帝的。从这个地方，你看见亚比米勒比索多玛、厄摩拉强多了。这又反衬出我们上一节的课，那个索多玛、厄摩拉的王在干嘛？
这是同流合污嘛，或者甚至合众作恶也有一份儿哈。所以你看见这个王，当时在那个地方的王，如果他很亲政的话，他其实可以领导他的国家，可以做，不作恶，可以做好事儿的哈。所以这个王，就是说当时的君王或者是当时的政府，还是有能力引导他的百姓的哈。好，我们来看一下，从亚伯拉罕再次撒谎，我们要学到三点内容。第一点是上帝是信实的，纵然人不可信，在这件事上亚伯拉罕是不可信哈。然后呢，他不可信，他受到的上帝怎么对付亚伯拉罕呢？就是上帝让亚伯拉罕被亚比米勒严严的指责啊。然后我们来分析一下亚伯拉罕为什么再次撒谎，为什么要分析这个？因为这个直接跟我们有用。哎呀，我很感恩呐，亚伯拉罕是个人类历史上的信心伟人，上帝居然把他的这些小事儿都跟他记载下来，而且让他的这个撒谎都有严重的后果，两次都是他老婆就被人家弄走了，是不是都有严重的后果？让我看见我走人生，我走天路哈。有时候我软弱的时候难免犯错，但让我看见我还有机会，我哪儿摔倒了就从哪儿爬起来哈。然后我们通过这个亚伯拉罕的这个再次撒谎，我们待会儿会讲一下我们如何面对各种各样的恐惧情绪哈。这种恐惧情绪现在的心理学都把它标上签儿，把它们归纳成各种各样的病。的时候那是胡诌哈，不是病哈，因为它没有生物标记物，但是他们确实是真实的感受哈。好，我们来看亚伯拉罕，还记得吗？在创世纪前面一章，也就是18章的时候，19章的时候，上帝刚刚跟亚伯拉罕说了，十八章说错了，十八章刚刚跟他说了，说哪一年啊？哪一年？也就是下一年，撒拉就会生一个儿子，撒拉就会生个儿子。你想想，哪一年撒拉就会生个儿子？所以在这个时候，你觉得？因为上帝是信实的，他的话一定要兑现。在这种情况下，你觉得上帝会让其他的任何一个王把亚伯拉罕的老婆撒拉抢走吗？肯定不能让他抢走吗？是不是？所以亚伯拉罕他为什么就没想到这一点？是不是？我就觉得很奇怪啊。所以我们看见亚伯拉罕虽然在那个时候他恐惧哈。他软弱，他不诚信，但是上帝说话是上帝说的话，他要兑现。我们人哈，提摩太后书2章13节，人我们纵然失信，但是上帝他仍然是可信的，因为他不能背自己，因为他刚刚说了，明年这个时候撒拉要生个儿子，所以现在怎么能够让撒拉被人家抢走？如果他要打开撒拉的子宫，让她可以怀孕，那一定要怀亚伯拉罕的孩子，不能怀其他人的孩子，是不是？好，我们看一段圣经哈，看上帝做事的方式哈，上帝的品格哈，《生命记》9章5到6节，他说你是指以色列人哈，你进去得他们，他们是指迦南人哈，我把它加进去啊，你以色列人进去得他们迦南人的地，并不是因你的义。也不是因你心里正直，乃是因这些国民的恶。耶和华你的神将他们从你面前赶出去，又因耶和华要坚定他向你列祖亚伯拉罕、以撒、雅各起誓应许的话。你当知道，耶和华你神将这美地赐你为业，并不是因你的义，你本是应这景象的百姓。所以看见没有？我们纵然失信，上帝绝对不会撒谎，他的信实远远大于我们的软弱。既然上帝这么信实，他的话这么宝贵，从来不落空，那我为什么就不能够更加殷勤的学习，圣经，更加殷勤的理解他的应许，更加全心全意的信靠他的应许呢？是不是？我们经常想亚伯拉罕他一直在等待上帝赐给他一个儿子，但是你会发现哈，亚伯拉罕。你记得他在刚才我们讲的那个20章，他说什么？他说从上帝喊他出来，他到处走的时候，他就开始跟撒拉说你跟人家说你是我的妹子，这样就是你对我的恩典。哈，
这样走了几十年哈。如果萨拉很 fertile，英文叫 fertile 哈，就是说很容易怀孕。你觉得这过去几十年，萨拉怀的是谁的孩子？是不是？所以呢，我们觉得是上帝，亚伯拉罕在等待上帝赐给他儿子。有没有发现，其实是上帝在等待亚伯拉罕学习完全每时每刻的依靠上帝，是不是？然后也明白上帝为什么就让萨拉一直不孕呢？这是有上帝的美意的啊，所以用在我们自己身上也是哈。我们经常觉得，哎呀，我上帝啊，我在等待你啊，哎呀，我为某一件事已经求了几十年，你为什么就不给我呢？换一个角度想，问上帝说：“主啊，你在给那个东西给我之前，你想让我做到什么东西，准备什么东西呢？我需要怎么改变来迎接你给我的祝福呢？”是不是我们祷告应该换一种角度祷告？这样的话，我就会发现，我就会知道我怎么样去跟上帝同工，怎么样来悔改自己，哈，怎么样来更加成长成熟，越来越像耶稣基督，而且这样这种祷告也不会那么气馁，哈。每次想着上帝为什么没回答，我就想着，可能我自己还没有准备好呢，是不是？好，我们刚才讲了，上帝是信实的，人都是软弱的。现在我们再看见，在这件事上，上帝怎么管理亚伯拉罕？就是说，上帝是不是一点都没不管亚伯拉罕，任他撒谎的？那不是这样哈。好，创世纪20章9到10节，亚比米勒招了亚伯拉罕来，对他说：“你怎么像我这样行呢？”我在什么事上得罪你，竟使我和我国里的人陷在大罪里呢？你看，两个非常严重的这个指责。第三个指责是你向我行了不当行的事儿啊，就是你做的这些都是错的呀，你为什么像这样对待我呀？你要害我呀？你把我和我的全国都陷到罪里面了，你难道没想过这个索多玛、厄摩拉是为什么被毁了？你难道像我也把我也变成那样的吗？从亚比米勒对亚伯拉罕的指责中，你可以看见，在这件事上，其实亚比米勒比亚伯拉罕做的更加公义啊，是不是？在这件事上，至少是不是？然后呢，亚比米勒还没有完，还继续追根溯源的问啊，前面只是从表面问的这个问题，然后从再问一句说，你见了什么才这样做这事儿呢？就这意思，就那个意思，就是我要明白一下。你为什么就像这样来害我呢？你到底当时看见什么事儿？我的国家里面有什么事儿让你看见了？你觉得我做的不好，以至于你像这样来害我呢？就是这样，就是你看那个问题越来越深刻，越来越深刻，一直直到这个让这个亚伯拉罕没有办法逃避。所以呢，上帝有没有管教亚伯拉罕？当然了，上帝在这件事上，你看他根本就没有搭理亚伯拉罕，他是让亚比米勒借着一个外邦人的嘴巴，外邦人君王，然后而且他的亚比米勒的臣仆都知道了，所以这成了一个公共事件，而且就这么当众来严严的指责这个亚伯拉罕，就是上帝，用外邦人来指责亚伯拉罕，而且让亚伯拉罕这次你想想多羞愧呀、啊，是不是？就做了一个非常坏的见证嘛，是吧？所以这就是上帝对他的管教了哈。然后呢，其实在创世纪20章16节哈，亚比米勒又对撒拉说：“我给你哥哥1000银子，作为你在合家人面前，就是全家人面前，你所有的人面前的，以及我们这所有的人面前的哈，作为你在所有人面前遮羞的，你在众人面前就没有不是了。”这表面看好像是为撒拉开脱哈，这只是一种翻译的方式。我们来好好的看这一节是怎么翻译的。这一节其实比较难翻译，所以我查了很多，我看了几十本圣经的翻译本，我看看他们是怎么翻译。我也看了这个词儿在圣经原文中，在圣经什么地方用是怎么用哈。这就是我们读圣经如果读不懂就是这样，就是你可以找所有的翻译本啊，看他们都是怎么翻译的。你也把这些词儿在原文中，它是哪一个词儿，它在圣经中什么地方用过，你把它用的地方都找出来，仔仔细对比着读。
这样的话就帮助我们理解哈，因为有时候他可能在某一个地方某一句话他翻译的不是那么精准哈。好，我们来看哈，他说，我给你哥哥1000银子，作为你在和家人面前遮羞，你就在众人面前没有不是了。没有不是是什么意思？我就想没有不是什么意思，然后查了以后呢，就发现这个词儿是个动词，而动词呢，它的意思就是裁决、裁定、证明。你有没有发现"裁决、裁定、证明"这个词儿本身是中性的？它没有说判决你有罪，也没有说判决你无罪，只是说你在人面前就被判决了。所以呢，这个词儿要是放在这儿翻译，最好的是"我给你哥哥1000银子，作为你在和家人面前遮羞"。遮羞，等一下我再解释啊。我们先看你在众人面前就被裁决了，就被判断，也就是说大家。就可以，大家可以再做出一个判断，你做的是对的还是错的，是这个意思。只是说很多圣经把这个地方翻译，就是大家裁决你没有错，很多圣经翻译成你没有错。但是呢，也有两本哈，其中有一本哈是我非常尊重，基督教界很多人都非常尊重的一个版本，叫 KJV，KJV 版本把它翻译成了。你就受到了责备，啊，受到的责备就是说你在众人面前被裁决，就不裁决不是说你是完全无错的，而是说裁决你还是有错的，是这个意思，看见没有？因为这个原文这个被裁决它是中性的，所以呢，明白我的意思，原文被裁决是中性的，没有说是裁决你有错还是你裁决你没有错哈，所以呢，很多经文翻译成裁决你没有错，但是呢，TJV。还有其他的有版本，就翻译成裁决你其实是有错，被责备了。OK，好，我们来看这同样这个词儿，就在圣经中它用过很多次，但是咱们就找第创世纪20章16节最近的这几节是怎么翻译的哈？我们在创世纪21章，你看就是隔一章哈，21章25节，好，25节呢，亚比米勒的仆人霸占了一口井。亚伯拉罕为这事指责亚比米勒，为这事，指责亚比米勒这个事儿，为这事与亚比米勒来裁决、来判断，就两个人来讨论啊。但是这个地方翻译就翻译成了指责，就是为这个事儿来证明亚比米勒在这上面是有错的。就这个意思，明白吗？所以你看见没有，在这个词儿在这个地方，所以可见这个被裁决、被证明这个词儿是证明有错还是证明没有错？它是要看它的这个词儿在这一段经文上下文的意思是什么意思，然后再决定它到底证明它有错还是没错。OK，或者说是就是中性的啊。我们继续往下看啊，在创世纪24章44节，约拿女子就着雅耶和华给我主人儿子所预定的妻，就是他判决这个人给我们的这个少主人做他的妻子。这个判决的话，就是说他看见没，就是这个判决的意思哈。然后呢，创世纪31章37节，你摸遍了我一切的家具，你搜出什么来，可以放在你我弟兄面前，叫他们在你我中间辨别，就是可以，你把这拿出来吧，然后就让大家来看裁决，裁决到底是谁的错，谁的对，看见没？这个地方就是中性，就没有说裁决是谁的对，谁的错，是让大家自己来裁决。好，总之呢，你把这些裁决放在一起的话。你会发现，其实，并没有说萨拉你就是没错的，看见没有，并没有这个意思哈，并不全是就是这个意思哈。好，我们现在再看另外一个哈，另外一句话说，我给你哥哥1000银子，作为你在和家人面前遮羞的，遮羞的和家人面前遮羞的这个原文怎么说的呢？原文 KJV 是这样翻译的，作为你在和家人面前遮羞，就是说，你的哥哥，他就是遮住众人的眼睛的，什么意思呢？就是说，他就是在众人面前
遮住众人的眼睛，为你遮住众人的眼睛。也就是说呢，什么意思呢？就是说，其实就是遮羞了。就是说，因为你的哥哥存在，他是你的丈夫，所以呢，我给你哥哥钱了。所以呢，在这件事上，你的哥哥他，因为他是你丈夫嘛，所以你就他你就大家就不会来怪罪你，你就不会因此觉得很羞耻，因为这个。大家因为看见你哥哥了嘛，这件事哈，所以呢，从你把这个都连在一起，你会发现，我觉得，我不知道我给你们分享了这些经文以后，你们有没有觉得，其实在20章16节又对撒拉说，我给你哥哥1000银子，作为你在和家人面前遮羞的，你就在众人面前被众人判断了，或者被众人。裁决了，这个意思就我觉得多少还是有些怪罪和指责撒拉和他哥哥，因为这个地方为什么他说我给你哥哥？因为现在如果他真的是他哥哥，那撒拉就没有错了呀。但是问题是，现在亚比米勒王也知道，因为是上帝亲自告诉他了，然后撒拉也承认了，然后亚伯拉罕也承认了，不是哥哥呀。亚伯拉罕首先是他的丈夫啊，明白我的意思吗？所以呢，在这个地方，20章16节，其实多少也有一些是在指责撒拉和指责亚伯拉罕。所以总之哈，只是说，因为撒拉是个女的，她在这个上面是附属，她的哥哥就是亚伯拉罕是主犯，所以相对来讲，责备亚伯拉罕是非常非常严厉的，责备撒拉是比较微妙的。比较轻描淡写的哈，总之在这件事上，我们看见亚比米勒在这件事上，他是比亚伯拉罕公义，在这件事上哈，上帝在这件事上呢，虽然上帝没有对亚伯拉罕说话，但是上帝却用亚比米勒来教育了亚伯拉罕，严严的指责亚伯拉罕，然后又轻轻的指责撒拉。OK，从这件事我们也看见哈。在具体的事上，信徒有时候可能还比不上非信徒，但是我们的上帝是信实的。我们有没有发现，我们有时候在社会上做人的时候，我们基督徒在有些事上做的还比不上那些非信徒？虽然上帝不会因此拿去我们的救恩，上帝是信实的，他还是带领我们。但是当这种事发生了以后，就会让我们失去了我们的见证，让我们传福音。在那个时候，至少在那个时候，感觉我们没有发言权，有没有发现？感觉我们没有发言权，这也是为什么哈。一般的人喊我，请我去向他的家人传福音，我一般都拒绝。为什么？因为我想你的家人为什么不听你的话？一般来讲，就是因为你在你家人面前没有发言权。如果你在你的家人面前没有发言权，你把我找去，他们看我就像看你一样，他们也不会给我发言权。OK，这就为什么你先赢得在你的家人面前赢得发言权，赢得他们的尊重再说啊。这也是为什么耶稣从来都是像那些外邦人，比方说那个被群鬼附的，他的鬼赶到猪身上以后，他要跟着耶稣，耶稣跟他说：“你回家，回家去传讲福音。”我们的家人最了解我们，所以我们的亲朋好友最了解我们，我们在。熟悉的人面前一定要有好的见证哈。如果我们暂时失去了见证，我们需要把见证慢慢的赢回来哈。我们在下一章会讲亚伯拉罕继续住在腓力斯地，后来慢慢的他的见证又赢回来了。我们下一章会讲这个哈。好，现在我们来特别来讲一下亚伯拉罕他为什么再次撒谎。亚伯拉罕真的是怕死吗？因为刚才我们已经分析了，他是怕死哈，怕死你就想想，他真的怕死吗？亚伯拉罕这个时候他已经99岁了，他已经跟随上帝最少最少24年，因为他出哈兰的时候他已经75岁。问题他进哈兰，他从那个乌尔到哈兰的中间有多长时间我们不知道啊。也就是他这个时候跟随上帝，他至少有24年了，在这跟随上帝24年里。年的时候有多少的危险、艰难、困苦，他都经历过。他知道，而且上帝也应许他的子孙要繁多，全人类要因为他蒙福。然后圣经也说他相信上帝的应许，他是信心之父啊。所以呢，而且他还曾经打过仗呢，是吧？
他就带着他的家兵家将，壮丁318人，追了那么老远，从这个希伯伦一直追到这个大马色附近，杀败了4个很强大的王啊，他们的军队呀、啊，然后救回他的侄儿、人呐、啊、财物等等。也就是说，你就想不通他怎么一下就怕死了呢？而且你有没有注意到，圣经在新约并没有批评，圣经并没有批评亚伯拉罕他去，所以我经常在想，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呢？哈。这有，希伯来书11章8到19节信心光荣榜，我就不读了，因为时间的关系，请你们自己读哈。在这个里面讲亚伯拉罕的信心，都讲了好几条啊，就讲他有信心，所以亚伯拉罕还是信心之父。那为什么他又怕死呢？是怎么回事呢？然后我就在想哈，咱们来一个合理的推断哈，推断，我觉得亚伯拉罕为什么当时这样做？我想亚伯拉罕是他被一时的恐惧的情绪控制而撒谎，当时他没有理性的思想，自己为何不用怕死？是不是？为什么？因为圣经不是讲到过吗？你看，我们来看这个创世纪20章，创世纪20章12到13节。这是亚伯拉罕说的话。他说：“况且她也实在是我的妹子，她与我是同父异母，后来做了我的妻子。当神叫我离开父家，漂流在外的时候，当神叫我离开父家，漂流在外的时候，这个很可能就是在从乌尔，这已经是远远，这已经是超过24年前，也就是说几十年了哈。当神叫我离开父家，漂流在外的时候，因为他是指离开父家哈，离开他的原生土地哈。”我对他说，我们无论走到什么地方，你可以对人说他是我的哥哥，我这就是你对我的恩典了啊。也就是说，亚伯拉罕在过去几十年，他并不是一个非常勇敢的人，他的本性并不是一个那么勇敢，但是他就是对上帝有信心，所以呢，他做上帝的事，但他却用自己的办法来应对自己恐惧，所以呢，他的办法是什么？就是撒谎。因为他怕他的老婆，这个这么美貌的老婆给他惹来麻烦，而且撒谎一撒就撒了几十年，已经成为他的习惯了，已经成为他的习惯，所以这个习惯稍不留意就会冒出来，看见没有？所以这个习惯稍不留意就冒出来。OK，所以呢，他在什么情况下稍不留意呢？你看创世纪20章11节，亚伯拉罕说：“我以为这地方的人总不惧怕神，必为我妻子的缘故杀我。”所以这个时候，当他走到这个基拉尔，一看见基拉尔这些外邦人，然后看见他们，他有些害怕的时候，记住是腓力四地，记住腓力四里面是有巨人的，是不是？因为还你还记不记得在大卫的时候打腓力四人的时候，那里面是有巨人的呀，是不是？所以呢，他一走到这个地方的时候，他看着他们害怕，害怕，他以为什么？就是用他自己的想象。这地方的人总不惧怕神，也就是说，当时亚伯拉罕的注目是在自己的想象，就是他的注目，他的注意力都在自己的想象，在当地的环境，因为环境是什么，就是都是外邦人，就是他这个一个家庭住在外邦人当中，而且这些人里面还有很多是巨人啊，所以当他的注目是在自己的想象，是在环境，是在他人，而不在上帝的应许的时候，他一下他就害怕了，害怕了他。撒了几十年的谎，稍不留意就用这个办法，你看见没有？他侍奉上帝，但是他就用自己在这个方面，只是说在这个领域哈，他用自己的办法，所以这个已经成了习惯，稍不留意就出来，稍不留意就出来了。所以呢，亲爱的弟兄姐妹，我们有没有发现，我们信主几十年的人，我们从小到大养成一些不好的习惯，这些习惯已经根深蒂固了。根深蒂固，我们很多时候我们都没意识到那个是个不好的习惯。然后呢，除非我们每时每刻、每分每秒仔仔细细分析我们的心思意念，否则的话，这个东西突然间它就会冒出来，就像亚伯拉罕一样，突然间它就会冒出来。因为你想想，亚伯拉罕他不应该害怕呀。他如果他合理的推算一下，这明年上帝就要赐给我老婆一个孩子，而且这个。
我撒拉一个孩子，而且呢，这个新约，是讲的时候说他从来没有动摇，上帝说要赐他孩子，他就相信一定会赐的，看见没有？就是他总体来讲，他是相信这件事的。为什么他一下子他就又撒谎了？也就是因为他有这个习惯，因为他已经他过去几十年他在外面漂泊的时候，他一直像这样撒谎，他顺口就出来了。看见没？而且这个谎言还算是半个谎言，当然半个谎言也是谎言，因为那确实是他同父异母的妹妹。但是他跟那个萨拉是第一关系，应该是夫妻关系啊。夫妻关系在尤其是以前的兄弟姐妹都是可以结婚的，所以首先他们是夫妻呀，是不是？所以呢，其实他的根本的问题是，他遇到突发事件，遇到突发事件以后呢，然后呢，他就用自己原来的习惯去应对，没有去深思熟虑，去跟自己的心对话，没有引导自己的心，因为他只要稍微想一下，他就会想想我有什么好怕的？我死了，那上帝的应许就不能兑现了。如果人家因为我的老婆把我杀死了，那我老婆怀的孩子也不是我的孩子了，是不是？那上帝的应许就不能兑现了。所以这有什么好怕的呢？因为上帝既然我都跟随他几十年了，他从来没有亏待过我，他说话都兑现了。我怕什么呢？所以呢，但是呢，他就是一时就是被他的，一时没有仔细的引导自己的心，然后被他的这个旧习惯，他的恐惧一上来，被他的旧习惯就占了上，是不是？所以我们在群里面已经遇到过好多次，经常有人问我们说他们恐慌症发作了，或者是迫害妄想狂发作了。那我跟你讲哈，现在呀。你想要心理学的名词儿，只要你心里哪有一点不舒服，你去看心理医生，他一定会给你贴几个标签儿。很多人贴了标签来问我，你去找了心理医生贴了标签，你就不要再来问我了。为什么？因为你之所以去找心理医生请你贴标签，说明你相信他们的世界观。OK，我不相信他们的世界观，我也不相信他们的标签儿。你既然搞了他的标签儿，你来问我，那你就不要问我了。为什么？因为我根本不相信那些东西。OK，所以呢，是那些心理学的那些各种各样的标签，其实你在圣经中都可以找着人的各种各样的情绪的变化，人的各种各样的罪的问题，情绪的变化，人一有遇到这个困难，人有不符合圣经真理的反应，各种各样的反应，不符合圣经真理的反应，然后把人陷入困境，你去找心理医生，他都可以给你提一个标签。否则他要靠什么养生？他就是靠你，因为你是病人，你这种病人吃着药看着他，这就是他养生的手段，明白吗？我根本不相信这些，所以你找了心理医生去贴了标签，你就不需要来找我了。OK，所以呢，所以你看见所有的这些，你只要有这些，遇到困境，你的心里面有这些不符合圣经真理的这种反应，把你陷入困境了。啊，心理医生就给你贴各种各样的标签啊，但是这些东西按照圣经来分析的话，这些情绪其实非常容易理解的，就像亚伯拉罕一样的，你说他这样一个信心伟人，啊，他就在这种情况下，他就是一时一害怕，然后他就能做出这种错误的选择，然后这个错误的选择、错误的判断、错误的反应，然后就把他陷入困境。幸亏上帝来把他解救出来，否则的话，我们很多的时候，很多的人把自己陷入困境，然后你越陷越深，然后呢，你去看心理医生，然后心理医生就把你挂上了，然后你就开始吃他的药，不停的去看他，然后最后就越搞越严重，越搞越严重哈。其实遇到这种恐惧哈，不管你是迫害妄想狂。还是恐惧症发作，恐惧症发作英文叫 panic attack。我以前有个牧师，他现在已经过世了。这个牧师，17年前，我刚刚搬到一个教会的时候，他听说我是搞圣经辅导，他就跟我说，他要带领我，因为他是搞心理学的，临床心理学。这个临床心理学的牧师最后得了 panic attack，惊慌。恐慌症就要去看心理医生。其实像这种恐慌的话，很简单，就是你安静的坐在那儿，理性的计算一下你到底怕啥。就像亚伯拉罕，你值得怕吗？把自己的所有的情况分析完了以后，你就发现这是个笑话。你为什么害怕？上帝的应许在哪？你害怕说明你根本不相信上帝的话，是不是？所以呢？
当你遇到这个恐惧、恐慌症发作，然后妄想迫害妄想狂的话，你就坐那儿好好的算一下，我为什么害怕？因为当你这些害怕的话，我跟你讲，圣经上也讲过，人的情绪会直接影响你物质的身体的。你一害怕，你的心跳就加速，啊，心跳加速，然后你很紧张，紧张你的肌肉就会很紧张，肌肉一紧张，过一段时间你的肌肉就僵硬了。不是跟你开玩笑，肌肉真的就僵硬，僵硬了以后，很多人都受不了，还去做理疗，还要去热敷干什么？肌肉僵硬，然后马上影响你的消化功能，然后你太紧张，可能你还会得癌症的。就是说，人的心情是会直接影响你的这个物质身体的啊，所以你要理性的计算一下，你为什么害怕？你怕什么东西？最坏的可能性是什么？你看亚伯拉罕，他理性的思考一下，最坏的可能性是什么？就是自己死了。然后自己的儿子也生不出来，就是，然后再想想，那上帝的应许那不全要落空了？自己死了算个什么？你在人类历史上，你不就是一个小一大海的一滴水吗？但是如果你这样死了，那上帝的应许全部落空了，那上帝他的名声在哪？是不是？那上帝的话当然比我的命大了，上帝的名声当然比我的命大了，那有什么好怕的呢？看见没有？你理性的思考，最坏的可能性是什么？圣经上上帝的应许是什么？你就会发现，你就可以说服你自己，用神的话劝导自己。其实圣经辅导什么？就是用神的话跟自己的心，或者跟他人的心对话，跟自己的心对话比较容易啊。他人的心，因为你很难进到他人的心中啊。对话，然后呢，然后针对那个最怕、最可怕的、最坏的可能性。然后问自己，我为什么不能接受最坏的可能性？不就是死吗？是不是死？那有什么不能接受的呢？死了上天堂多好，早一点上天堂有什么不好呢？如果你不能接受，就说明你可能根本就没有信福音呐，没有得救啊，那就重新向自己传福音了，是不是？到世界末日的时候。会越来越可怕，越来越可怕。所以呢，到世界末日的时候，启示录21章说，唯有胆怯的，怯哈、啊，他说那个不信人的特点，第一个就是胆怯。因为为什么？你胆怯，你惊慌失措，然后在惊慌中开始做一些不符合圣经真理的选择，然后把自己陷入最终，越陷越深啊。所以呢，我们要理性的分析自己。为什么害怕？然后跟自己传福音。圣经中上帝说的最多的短句就是“不要害怕”。我数了一下，有三百大几十次，还有人说是365次，一天一次哈。我不知道是不是365次，但是我数了是有300大几十次哈。所以，好，讲到这儿就完了，我的时间也。